Hello，赵映，母亲节快乐！你现在会埋怨我一年前自私为你做的决定吗？我知道单亲妈妈这一条路很辛苦，要一个人带着孩子，还要兼顾工作。我相信现在你一定压力很大，也受了很多的委屈。但是我相信，现在的你已经变得更加有自信，更加坚强。只要想到我们可爱的宝贝，可爱的笑脸，每天下班后可以回家抱着他，亲吻他，我觉得这就是我们最快乐、最幸福的人生。为了我们的宝贝，我们要一起加油哦！母亲节快乐！